有一位呢，他保持记录是最久没有入围的，终于得奖了。在最久没有得奖的，终于在入围很多次之后才得奖的，他是许富凯。2020年的十歌专辑，让他登上金曲歌王。这首歌是《祝福》，来自江蕙的翻唱。听完这首歌，他会带着五木大学来到节目里，跟我聊聊我们那时候是怎么做出来。很想念那段时间，待会来复习一下。三月的窗边，幸福的香味，温暖在有你的情景。离开已经遐多年，拢无你的消息。你敢有找到你的春天？花开已经过时，唔通搁再等你。阮亲像袂开的花蕊，青春已经褪了色，也无人来动情。欢迎你回来，这里是音乐听光光。要介绍五木大学这张专辑，跟许富凯一起聊，感觉蛮怪的。对，因为
我们是一起做完这张专辑的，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连播十首歌。好的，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边结束，谢谢。中间过程我们都会报歌名，对，而且还剪之前用过的那种，甚至连录都不录，有够懒，太过分了。好，我现在从导导要开始，是因为这是我听到现在几个月后，我整张专辑最喜欢的歌。我很确定。你确定了？对，我现在连想到那个，就我常在搭捷运啊，就是骑车什么，我会戴耳机听，听这首歌，我都听到，我都还是有点想哭这样。对，你知道我那天去上那个曾宝仪阿宝姐的 podcast， 对，她也在讲这一首歌，对，然后我们就大聊特聊，然后她就哭了，因为这种叙事歌就是很容易。对，陷进去。他就说啊，我在家里，然后突然间做事做到一半，听到这首歌我就停止。嗯，然后说怎么会有台语歌是走这种方式的曲风？嗯，对，因为它是有点福音，但也跟它的内容有关。也对，因为那时候詹杰其实写了这个歌词来，是因为他之前做其他案子的时候，刚好有去调通那边做田调，所以这个田野调查就产生了这个故事，然后刚好在这个机会上用到。好有才华，对，因为我有跟王秀文说，其实我就觉得这案子命蛮好的，就是他刚好是现在参与创作这些人的人生过程这样，他们曾经有接触过的，对对，刚好像 MCJJ 啊，像吕小艺啊，对，而且重点是因为我们在一个很时间压缩的好恐怖、哦、状况把它做出来、哦、再有一次机会我都不敢了。你是认真吗？哦，我好害怕哦，那我好紧张。对呀、啊、王轩一直问我违约怎么办。他录到中间一直说我真的来得及吗？那违约怎么办？对，但还是做出来了。对对对，总之很好啦。你自己的感觉呢？就是因为我其实也刚好这样，你知道那天你在上那个 Pop Radio 上那个魏如云的访问，那天我刚好在计程车上，对，然后我们就聊到雪这首歌，然后我已经忘记有没有讲到我名字，因为我在回讯息这样，有，然后那个司机问我说他们讲的是你吗？因为我是用本名，我的 Uber 的名字是本名，所以他从那个后照镜看到你，对 ，OK， 然后就问我说啊、哦、他们在说的是你吗？因为我的名字很难重复啊。很难是同名同姓，很难，非常难，确实。对，然后我说哦，对对对对对。你一上车，那个司机大哥就知道你是谁。没有，刚好第二段，因为引用本名嘛，对不对？因为对他的荧幕里面会有我的名字，会有光屏两个字这样。啊，对。然后我才惊觉说哦，对对对对对，是我。对，因为我没有想这件事啊，而且其实这个有点铺天盖地，我真的上很多次车都会听到。哦、oh, ，对对对，听到这张专辑，最近打了蛮勤的，谢谢啦。害羞个屁呀、啊，有点不好意思这样子。不会不会，我很怕轰炸性的这样子。嗯，我希望大家不要觉得说太多，那、因为真的大家很努力在做，也希望大家会喜欢啊。对，而且因为你这次其实连什么宣传啊，什么一切方式，包括拍照，其实都是另外一个逻辑，就跟你出道以来的方向有点不太。相同、对，确实，因为我没有用过什么叫做概念专辑来做唱片、哦、对，那以前就是真的把十首歌收完来去想主题这样子这样、但我一直很希望我可以从以前你们做华语唱片这种模式来做唱片、因为我想要走过一轮我才知道。 我其实也几乎没有做过一张专辑是完全从词出发的，我是第一次啊。对，以前会一半一半的收，比如说有一些像做徐佳莹的时候，耿耿大伟已经写好一些词了 ，OK， 然后徐佳莹就会拿那些词去谱曲，那我们就确定要用，再去诞生其他的事情。那或是有些比如说像做创作歌手当然没关系，他们自己会决定他们要唱什么歌，是是是。那比如说像做妹的或那种，那大部分都是旋律先行，就收到这个歌觉得哦、很像，这样那拿去编这样子编，然后一边编一边写歌词，哇。对，所以我也没做过，就是有一种、哦、我好像在念学一个什么武穆大学论文这样子。对，对，我好像在写论文的感觉，新闻资料也好像一篇论文。哎、欸，你真是要，你知道这是我五年内写过最多字的天、啊、新闻资料哎。所以吧，作为一个听众朋友，对呀、啊，不简单的、啊、这张专辑啊。但它就是在一个大家都有巧合跟首次尝试的某些东西的过程里完成。对，而且我也很在乎说做唱片这件事情快不快乐。这次是蛮快乐的，我自己快乐没有用啊，我觉得我个人超快乐。你超快乐的吗？对呀、啊、而且你知道有一次王新文真的从录音室出来，他这样子慢
张瑶瑶晃出来说、对嘛，做音乐就是要这么快乐。我想说天哪，什么广告台词啊。对，然后尤其我又听过他以前的一些比较比较有距离感的比较严肃的传言，这样我想说也没有啊，他也没那么可怕啊。对啊，而且那么可爱。对，我有。哦，那个是你们都在战争的时候我都会跳开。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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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我有一次，因为我跟王学仁的沟通，因为我们是大学，我们是高中的学长学弟，对，然后他大我一届，然后我们有一起玩团，所以我们很熟很熟。然后每次做到他，因为他有一个想要辩论的心，这样子，是，对，他就是很多事都会想要说服你，然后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会其实有一些事情。有时候你要试着接受说，这可能是歌手的观点，这可能是企划观点，这可能是唱片公司的观点，或者可能经纪人的观点，或是 AR 的观点，这样。就是他可能是一个各自有10%-20%，然后可能当然有一个最大的诅咒是来自于其中一个条件，这样子。对，我觉得他也在学习，因为他有一天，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喝醉酒，传讯息跟我说，他说谢谢你带我跟这个世界相处，这样。哇塞！对。一定是喝醉，他一定喝醉啊。对，但我们前面有在讲别的事情，这样子。对，对，因为很多朋友都说我去上很多那个节目嘛，他们就说：“哎，对啊，你们三个处女座怎么诞生一张专辑？太难了吧？”然后我就说：“妹，我都跳开。”对，但其实逃离，感觉上最先退让的都会是你啊，就是你做你自己的事，这样子。我把我该做好的做好啊，你们要讨论，你们先讨论啊。我反正哦，时间到了我就出现，然后、OK， 好，做完这样。对，开心就好，开心就好。对，因为这张其实也蛮多人跟我反映他的难唱这样子，但他难唱并不是说我们刻意设定很高的音或是什么，是因为他的故事性让这张专辑很难唱。是， 对， 对，他的难唱是这个。然后还有王新文先生本身就给一些很多的难题这样子。他怎么说？因为其实录音的时候我都没有在里面啊。因为你知道，其实我说这主题定出来，然后开始有词，然后再来有曲，我也不知道这些歌会长什么样子的模式，我也不知道，完全我们都不知道嘛。我那一收来的时候，我一听想说，阿娘喂，这个我真的可以唱吗？我要怎么唱啊？但我会有想象因为他都会先给我听。我完全没有想象，他就会先给我说，他说：“那卓光觉得这样，对，你知道有庆生医院跟那个居酒屋，当你们在讨论群组讨论的时候，我都飞奥，我知道，完全不想要点开。我在别人的节目里听过这段故事，对，我完全不想搭话。我懂，因为我一听那是一个神经病歌啊，对，一听我想说，好啊，你们这些疯子到底要怎么样？对，但他最后被做得很有趣。”对，虽然我们的本意不是这样子，很有趣。对，我去九月录完出来的时候，我脸有多僵，你知道吗？然后很棒啊，因为王新文有时候会说，这一轨很好，但是你还有什么东西可以给我吗？当他讲这句话的时候，你要处女座很不认输的，心想说什么东西可以给你？你可以讲具体一点，什么东西是什么？对好，但是因为伊莎盖亚的那个。整个曲式就从开始到结束，它真的很像一个音乐剧的结尾，好疯哦！我绝对看过，我绝对听到王希文用过类似的那个当拿来做结尾的感受，这样感觉。我只能把我毕生看过那些日剧拿出来，在我脑海里翻一翻，一直翻，一直翻。而且它竟然还是个喜剧，这样。对对，你就想象你跟牛肉怎么讲话。他还这样跟我讲哦，谁要跟牛肉讲话、啊？因为不是有很多的食物会在我头上吗？啊、我想说我、我要跟你讲什么？好疯！我听起来很哆啦 A 梦的故事、啊對。对、啊，人格分裂。OK， 很难。不会，但你分裂很好。现在正要来。阿尼阿维。对，好了，听听这首歌，这是伊莎盖亚在许富凯的《无目大学》专辑里，他被放在最后一首歌，也很适合当做结尾的一个作品。广告之后再回来聊聊。天半暝，三米四，店仔角落浮一丁水，闪闪烁。巷仔路尾，来地面，搁来地面，点头一拍，古仔灯邀请我入去。伊早起也是安踏灵魂。
魂的走卡。美女先来靠一杯，无头狗的血杯干杯，喊妈擦口拢醉落，牛肉猪肉鸡肉鸭肉粉椒板甲拢甲烘开。是导游欺负你，花花迷人的滋味，就是就是，我心甲气消。无红牛肉，敢若你上品气，无路红，搁带色丝。比如比如，咱一世人会当打拼偌久？无道无道，你敢有打算陪我到老？打苦打苦，上介听你叫我哥哥，假是假是。你的思念不敢消失，憨啊憨啊，咱的情是天注定。啥时物，我会陪伴你到海角天边。花花花花，你甲我讲伫心内倒位。牛肉牛肉，我是爱你爱到今夕的白。也是厝内有囡仔在哭，看你一颗烟头，伫社会甲人走跳，人情世事着爱顾到到。欢迎你回来，这里是吴摩大学的入学考试现场。对，伊拉下伊妈，你觉得这首比较难唱，还是《No Love Hotel》比较难唱？都不难唱。都不难唱，这两首你都 OK， 我都很喜欢。哦，你你刚难唱的你已经讲完了，对，庆生跟鞠躬，没有任何歌比那两首还要难唱，我想。你要叫我唱现场，我还会怕哦。哦，会，因为那个要，因为那个会看到你的表情啊，我的压力可能会很大，我都笑不出来那一种。声音可以做表情，但是我脸就是笑不出来。我马上传讯给你的演唱会导演，对，就说请务必安排这两首其中一首。你会看到我脸好像打很多肉毒杆菌的样子。
我懂，我懂。这首歌是当时其实本来在我们讨论这个专辑的过程里，没有问讲这个角色。Yeah. 后来是因为其实是你们讨论的，回家是傅凯跟舅说的，对，跟经纪人说，我先跟舅讲的。对，然后讲了之后就在群组里面说，哎，是不是可以加入一个运转手的角色？对，然后就想说啊，对，我怎么会忘记这样子？对，然后。放进去之后就刚好，因为写这个歌词的 MC JJ、yeah. 对，他其实是他说他不想曝光他的工作啦，所以我也不提，但是他的工作跟这些人会有关系，这样很大的关系会有关联，所以他是知道这些人的故事的。嗯哼，对，所以他就把它写成一个后照镜。然后因为他看了一本书叫做投票记、嗯、然后那个投票记里面其实有很多，前阵子罗恩妮也在看那本书，对，蒋时江好像也要看一下、欸，我送你啊！啊，你有啊？对啊，然后他们就这 MC JJ 就看了这本书之后，他就有一些灵感这样子。呀，对，就有那种人生百态的。我是因为认识那个凯尔啦。嗯，对。你说那个计程车司机，他就是剧场一个很有名的那个资深的演员嘛。哦，对对对对。然后他就是开 Uber， 所以他就从后照镜看了很多别人的故事，猎奇的一些故事这样子。哎、欸，其实我觉得司机应该知道蛮多事的，超多啊。因为我像我就很喜欢在公车在车上处理公事。哦，你是？对，然后就回讯息啊，讲电话这样子。当然讲到别人名字会稍微避一下，但是还是会在车上处理事情。你知道我昨天坐上了一台，就我跟 Joe， 嗯，然后那个司机大哥有点年纪了，他在车上尽情的大唱歌，哎，就我们两个就，我好像有看到这个限动，哎，还是不是不是我、哦、不是我没有发、哦，对，他一直在唱很道地的台语歌，哦、然后他就是真的是开大开嗓门这样唱，那是不是很快乐？还是因为他看到你？没有，他不知道我是谁，都不知道，哦、然后就啊，我想说，嗯。第五再当 K 的，那他也过得很快乐、啊。他过得很快乐，我觉得哇，好棒、啊、哦！如果遇到这种，我是 OK 的。嗯，对，就是他可以用他自己的方式快乐、啊。就是环境我比较介意，就车子不要太脏，或是味道之类的。对对对， okay. 就是我觉得那个是你的工作该要有的，对对对，职业道德这样子。但是你想要唱歌或是聊天那些，其实我都可以接受。哇，你很可以跟司机大哥聊天吧？还是我就是被认为是一个太E型的人，不是最近很流行分那个 E 或 I 吗？那个 MBTI， 嗯，因为大家都觉得我是 E 到爆这样，就是活泼外向到不行这样子。没有，其实也没有。我觉得我还好、欸、我比较挑情况。你看状况，然后你看感觉。嗯、对，挑情况，因为我就会觉得看必不必要啦。现在就会觉得比较不必要的事情，我就不做了。你是。对，以前会比较。我不知道这，我觉得这可能也跟我这几年的心境有关系、嗯。就是我有一点觉得，好像现在做的每一件事都已经超乎我原本进入这个行业的预期，真的都已经超过了。就是我想做的事，我都做到了。对，我跟左冠敏这几年认识，他常常会把一件事挂在嘴巴，说我真对对，我想要去冲绳呐、啊，我要去开，想去日本常住，这样然后卖什么卖卤味还是什么之类的，卤味可以啊，然后米松也可以、啊。或是开，我最想做的是深夜食堂，好适合你、啊。对啊，然后你们想聊天还是可以跟我聊天啊，因为我一定都没有什么反应啊，因为那时候不像节目需要服务大家，我那时候就是单纯的一个主菜老板，然后我就听我想听的故事，这样不是很棒吗？居酒屋不都在写你吗？对啊，对啊，你说我是章鱼还是章鱼脚或牛肉是不是，还是什么花灰花飞什么是金鱼或什么邓那个叫什么 K。诶、欸，金鱼诶，诶、欸，贝贝啊，贝贝啊，对，好厉害，好会写、哦。我跟你讲，我在校正的时候，我背那个贝贝的贝，对，因为那个贝中文是拼不出来的，你要去下载那个教育部的那个台语词典，用单专门的字去把它做出来，这样。呀、yeah. ，我相信那个设计最后一定是用拼的。对，我绝对不相信他找到那个字。谢谢参与这张专辑的所有朋友们，你们辛苦了。Respect 建龙。对啊，因为那个背表的背真的是把我逼死了，你知道那个字花了我30分钟在处理，哎，光那个字，我后来就把竹跟白用 PowerPoint 把它做成一个字，然后再剪下来贴上去，啊、好辛苦，对，对，辛苦你了，真的，听到雪觉得更辛苦吗？那你要不要把那个字就变成春联，然后贴在人家过年的时候？你说背吗？要我继续爬就对了，对哎呦来了哎雪，对呀。对，这个歌蛮有趣，因为
铃声对我来说就是有一个意义，是在这个环，因为我其实几年还有在玩的时候，很爱去喝酒的时候，我还真的是很常在那边遇到一个叫雪儿姐的卖卤味的，那阿姨就是她都煮好，然后用那个塑胶盒一盒一盒装好，然后三盒五几百块这样子，然后因为它最好吃的就是那个卤肉跟那个笋丝嘛，然后还有拍黄瓜，然后还有什么，反正很多很多样，到现在都还一样。对，因为我也很久没去，然后都听朋友讲的。你知道那时候我们在居酒屋，你讲到这件事情的时候，一讲我非常有感觉，然后那个感觉是你回到你小时候，因为我跟我妈就会常去点马茶室，然后她帮那些阿姨修指甲，我在外面的时候，有时候你不可能一直待在那个环境里面，有时候会出来走走看看嘛，然后确实会有这样子的人，他来卖香烟、卖饼干、对，卖花、卖槟榔等等的，因为他就会到处跑，而且甚至一个晚上可能会来个好几次、两三次这样子，因为客人不一样嘛。然后你就觉得说，他们这样用这种方式，在贩售东西，然后赚他们的生活费，有时候还要被刁难。然后他还把小孩养到大学了，对，好不容易啊，就好不容易。对，这个故事是真有其人，但其实他人生没有那么苦啦，只是个雏形啦，我们只是以他为雏形。对，就是以他作为在那边兜售的小贩的雏形，只是因为，因为我的延伸的想象是因为他其实都常穿那个雪纺纱那种蝴蝶袖的衣服这样子，所以这个最后我才会用蝴蝶来讲，就写到这个蝴蝶原因是因为这个，对。然后因为蝴蝶是一个不耐冷的动物，所以当他决心要去一个很冷的地方，就代表他想要在那边结束生命这样子。对，左光明，我觉得你快要退休了哎。我现在就可以啊，节目交给你，我先走了。好，谢谢，欢迎收听音乐听光光是吗？对啊，因为我觉得你这歌词，对他的故事的 ending 是来自于这个。我没有任何意思，但是我觉得金曲奖评审今年你们一定要听听这一首歌。我没有，我还好，我很放松的关于这些事。因为你说你最喜欢你这几最近听的喜欢的歌是导导啊，对对对，可是导导啊真的非常好，一直以来我的心目中第一名是这一首。哎呦，我知道了啦，你有跟我讲过，还歌特别小声这样。好啦，听听这首歌，这个内举不避亲，我必须把它送给大家完整的听一遍。Yeah. 这是收录在武穆大学专辑里面的《雪》这首歌。谁人来到三天卡扎开车梦探吃咸我也知道一人烦恼一项不过每天起床太吃你抓梦太安呢每一张眠床拢有无同款的梦，我甘是一生注定做憨人，就是无知情，不食不加梦，天真是袂当我苦的海港。连要怨叹，拢不知要怨叹啥人。
愈红，尊严是愈来愈暗淡。我嘛知影，一人烦恼一项，不过逐天起床，太这呢绝望，太安呢。太安呢，每一张眠床拢是要予人放松，我的床台连空气拢这呢重，一个孤单人，生命不愿放，过去是锁把灵魂的崩空。咱要怨叹，拢毋知会怨叹啥人。每一只夜，拢有无同款的梦。啊，那我希望当时的彼一天，会当予人代替。梦中的山塘，白雪苍苍。我想不到这些上除了罗恩尼以外谁可以当除了许福凯以外心中的代言人。对，这个编曲人叫做罗恩尼，来自武穆大学专辑。对，这是许福凯的创作啦。对，然后跟尚荣。对，因为其实坦白说那时候原本武穆大学里面要收的福凯的歌并不是这一首。对，就是我们有其他的歌在讨论这样。对，然后后来我觉得你自己也觉得好像应该有另外一个，对对对，对，也不是贡献，我觉得你可能是自己心里也想要跟那时候已经出来几首作品了，所以我觉得你可能想要对齐某些概念上的东西。对对，我觉得比较像是这样子。我也希望就是我可以贴近专辑多一点。对对对对，然后一样啊，我还是觉得我要贡献一些什么词。但那时候心中的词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它超级好的。对，没有，我真的谢谢尚龙啦，因为我真的写了乐乐等。那其实，你也知道，那时候我们真的快要放弃了，想说应该干脆再收一首其他的东西这样子。那没想到在最后一刻，尚龙把曲交出来，对，然后就你讲的，真的找到引擎了。对，所以我还蛮谢谢尚龙，对，交出这首歌。因为心中的故事其实是这个心中学姐车，然后它其实是一个殉情的故事，在林森公园发生这样子。它是一个很久远、很久远以前的故事，包括以前的那个碑、纪念碑，其实在现在的林森公园也不在了。嗯，对，被迁移走了吧？对对，清理就是变成另外可能某些都市更新的过程里面，对，就结束了它这个故事的存在这样。但虽然那个碑不存在，但其他故事一直存在，就是你不管你是上网找相关的，因为其实心中学姐车爷爷所有日文歌是专门在讲这件事的。是，对，但请大家就是大白天的时候听，晚上先不要听，因为有点可怕。因为它里面有一些画面你会觉得，因为你知道我也请我外甥来写，然后我就把这些资料丢给他，然后他就传讯跟我说，我看到我要吐了。我说为什么要吐？会害怕是不是？他说这有点太哦，他是敏感的人，对，他就是这个会很不舒服这样子，所以我想说，好，那已经刚好他的作品也没有收进来，不好意思，没事啦，没事，他很年轻，他年轻啊，而且你知道他这样子，我写这个歌词的画面是什么吗？唐娜姐。有一首歌叫自由，好像哦，在雪中，对，那个 MV 我想说就是那他跟那个男主角躺在雪里面的那个感觉，而且我会在这个世界的尽头等你，好好听哦。 对，而且雪要红色的雪哦，对，因为那代表某个故事的可能关键的那一幕要出现了，对对，就是要被染红的血，对对 对，那个染红可能有很多意义，这样，但是它染红就代表那个结局发生，嗨嗨嗨嗨嗨嗨，这种感觉。
好棒哦，终于写出来了。对，感觉你这个专辑做完，松了一百口气，这样不管任何层面都松了一百口气。哦，录完那两首歌，我就觉得松了一百口气了。那就好，有够难的。对，最后我想要跟大家聊到的歌是《五木大学》。《五木大学》其实是专辑非常非常后面才产出的歌，这样子。然后他在后面产出的原因也是王希文刻意的，就是他希望大部分的歌都有形状了，再让詹姐去写《五木大学》，就是要有一个盖瓜这样子。那我觉得这样也合理，只是其实我觉得这个歌被摆在第一首的有趣，它就很像招生歌嘛。但它招生的有趣是，其实先有词再有曲，才会有这种旋律诞生。因为像那种老师老师那种，它是不太可能先写出曲来的，很难，对，几乎不太可能。对对，所以我就觉得哦，这因为《五木大学》很耐听。对，我个人是超喜欢的。我当时在录这首歌，我也有点问号，不是很棒吗？极乐世界就是应该是这样子啊，对啊。因为你知道吗？其实他有一些口气，是我觉得那个羞耻心是很我很重羞耻心这件事情的。哦哦，我懂，因为他对，因为他有点耻力，没错。对，然后他说：“那你那个最低一滴。”我真的想说，我一直念我虎口，我懂，边录边念虎口，不会精神变好吗？就是精神变好之外，你要去接受这件事情。老师，老师，我可以，这我 OK 啊。你好适合、啊、五木，我很 OK。对呀、啊，五木真的很耐听呢。然后被放在那个第一首，就因为这个专辑也是我这几年我跳脱自己参与这件事，来说。我也很喜欢他的排序，这样就我也很愿意从第一首听到最后一首。亲爱的，你知道吗？如果从最后一首听到最后，从最后一首听到第一首，也很合理。其实也对，对对，它很像那种有，你知道有一种句子，就是你从左边念跟右边念都是对一样的东西。对对对对对，对，嗯，这个也不错。哎、欸，你讲的不错，下次我来试试看。对，先看看，真的，但一开始就要心中吗？对啊，以扎刚刚开场是也合理的，合理啊，对啊，对啊，但一开始就好，先去林森公园是，就是你吃东西吃饱要走一下路嘛，啊，喝醉你想要走路缓和一下，然后喝一喝就有卤味要配，卤味、啊、对, 对、啊，身体不舒服就去医院，这样对，再不行就报警，对，没错。没错，好，这个专辑我们很认真做了，然后我相信大家一定都在很多访问里听过这个专辑的某一部分的过程。对，那事到如今，我觉得它已经是一个大家心里都有找到自己。其实我觉得我最心满意足的是，每一个人都跟我说他喜欢的歌是不一样的。我觉得这是我觉得最完美的状态。是、okay. 对，就是没有独特说哪一首。对，就是好像每一首大家都蛮喜欢，然后每个人讲的最喜欢的歌可能都不太一样。那我就觉得这专辑蛮成功的，就是你每一首都的重量都有。嗯，那你说把哪一首拿掉都不对。对对 对, 對，绝对不行，是这种感觉。对对，就是这样。好，谢谢你的那个。你真的快乐吗？这张专辑？我很快乐，我这张超快乐。我很在乎这个事情。我非常，这张我做的非常有成就感。我总觉得你那个下摆这边开始有那个蝴蝶袖。我没有啊，我冲绳机票我待会就要飞啦。对啊，我是讲真的，当然是假的、啊、我超级的。但我很像这样的人，对不对？对啊，我最近在看那个王美见习王美小屋，然后他超多影片都那种打电话给季普星说，哎、欸，明天要不要去韩国，这样好棒哦。对，我真的会这样。那你年底要记得有抽中票跟我讲一下。对，因为录音的这一天我们还在讨论要抽宇多田演唱会的票，这样子。最后为大家播放 First Love， 这样好，也蛮搭的。什么事啊？也蛮搭的、啊。没有啦，听《五木大学》啦。好啦，谢谢你，拜拜哦，拜拜，拜。洗掉巷啊。对我来，一间大学通人知，日本同学不免歹势，想要读册赶紧入来坐，看房闪失对我来，一间大学人人爱，老师亲切又够美丽，天文地理拢无问题，国
问出题来考试。你讲，你讲，我敢有水甲亲像红玫瑰？老师，老师，水滴滴。老师，老师，笑眯眯。哎呦，哎呦，我随来来唱册情，香香伊个样。情寂寞对我来，一间大学充满爱，老师乎你变少年家，百款才艺乎你痴迷，英文出题来考试，你讲你讲，思念你的起毛子，敢是 love？ 老师老师水滴滴。老师，老师，笑眯眯。哎呦，哎呦，我虽来来做菜情，想看伊个样。本册掀来掀去，安怎掀嘛掀袂离。我某大学，互我读甲湿咪咪，读书认真哩。时代在变，流流去，我上水的青春，拢藏在梦底。一声乌卡的你，唔惊东海隔千里。老师，老师，这份感情，我会永远永远。心底，喜欢。然后是阿超的创作，在《逢梦》专辑里，来自徐富凯《天涯里爱的心》，当作今天的 ending。感谢你的光临，音乐听光光，下次见喽，拜拜。害着偌济人的约定，变成路灯，照一条路叫做人生。你陪我讲心情，你陪我看风影，你陪我去探听幸福的原因。天顶的月，听过偌济人的情话，有怨有悔，像世间人变化足多。若亲像想要体，定定不是你的，颠倒脚踏实地，幸福才开花。我行行行过运命。